气的人物才会住在这么漂亮的地方。那我们还在等什么呢？我们赶快出发吧！继续前往奥之国，前往奥之国。舞台效果真的是太棒了，真的就是吓到我了，然后也让我觉得非常的感动。绿野仙踪呢是一个关于家、关于爱、关于勇气、关于智慧的一个音乐剧。演员、灯光、编剧的部分，真的都有国际级的水准，惊艳、华丽跟壮观，很高水准。不管整个舞台、投影、灯光都融合一体，就是很鲜艳、很 colorful。没想到就是能够在台湾也可以看到像国外的那种硕大壮大的那种舞台，都不马虎，就是真的非常的用心，然后很有诚意。规模跟心力是我现在无法想象，太佩服大家。这部戏真的太有诚意、太用心了，真的是物超所值。这是一部很难得的作品，所以我蛮推荐大家亲自进剧场来呼朋引伴，叫大家一起来看。中年人也可以来看哦。它真的很精彩，一定要来。跟你讲，不看你绝对会后悔。